What's up, guys? This is Linus, the Taiwanese who teach Chinese online. Welcome to the Chinese song learning section. Today's song is 在没有你以后 sung by 谢和弦 As always, I will play the song for you first and then we will read the lyrics slowly together. Are you ready? Let's get started. 什么时候开始一个人习惯一个人，算不算天分？怎么学会抽完烟一根，接着再一根，算不算看透了？不想要承认，也不想默认，我只想麻痹着什么，不需要过问，也不必再问。就让时间扪心自问，有多久后座没人坐，没人抱着我，没有撒娇电话，没有深情的吻，没人整理的房间像窗口门。有多久后来没有我，没有再牵手，没有再为了争吵谁先认错，在没有你以后，我没有了什么，你没有叫怎么联络，我却更较想联络，我终于明白什么叫自由哦，是自己有不到的出口，在没有你以后，有多久后座没人坐，没人抱着我，没有撒娇电话，没有深情的吻，没人整理的房间像窗口门。有多久后来没有我，没有再牵手，没有再为了争吵谁先认错，在没有你以后，我什么都没有。什么时候开始一个人习惯一个人，算不算天分？怎么学会抽完烟一根，接着再一根，算不算看透了？不想要承认，也不想默认，只想麻痹着什么，不需要过问，也不必再问，就让时间扪心自问，有多久后座没人坐，没人抱着我，没有撒娇电话，没有深情的吻，没人整理的房间像闯空门。有多久后来没有我，没有再牵手，没有再为了争吵谁先认错，在没有你以后，我没有了什么，你没有交集，没联络，我却很焦急想联络，我终于明白什么叫自由，是自己游不到的出口。在没有你以后，我什么都没有。
Thank you so much for watching this video. Hope you like it, and feel free to ask me any questions in the comments below. If you like my content, make sure that you subscribe, like, and share. Your support means a lot to me. Have a wonderful day, and I will see you next time. Bye!